老楼今天呢就跟你聊一聊关于旅行中的打呼噜。在旅行中啊，打呼噜是一个尴尬的话题。很多人啊，因为打呼噜原本是非常好的朋友，可是在旅行中啊，关系就搞僵了，甚至是不欢而散。也有人相安无事，处得还好。老楼呢也曾经遇到过这样的事情，但是呢却成为了一段美好温馨的回忆。故事呢是这样的，在2012年，老楼受加拿大旅游局的邀请去踩线。当时和我拼房的老爷子呢，我记得是辽宁锦州的一家旅行社的老板，当时我记得是60多。记得那天呢，我们到了多伦多，一下飞机呢，吃过晚饭就回到酒店住下来。因为我呢有一点点时差的问题，晚上睡不着。当时我还有一个习惯，喜欢出发的时候呢，把这个连续剧录好了看。那觉得时间还早，老爷子呢，我又听到微微鼾声，我也睡不着。后来鼾声有点大，所以我就在被窝里面看连续剧。没想到老爷子第二天早上教育我说，年轻人不要在被窝里看手机，因为你那个光还是蛮亮的，影响我休息。当时呢我也没有在意，好的。但是呢到了晚上，因为连续剧看完了，然后老爷子呢让我回房间。因为在10多年前，加拿大的网络不是特别的好，所以只有在大堂才有网络。那我就在大堂里面去下载这个短视频，下载到很久，其实也没很久，到11点吧，老爷子气势中来找我了，你怎么还不回房间睡觉？我一直在等你。他说，如果你这个样子，我建议你一个人去包一个房。当时呢，我就乖乖的跟老爷子回到房间。我呢也分辨了一下，我说老爷子，你睡觉有点打呼噜。老爷子马上批评我，你要不就别跟我一个房间。那我也无话可说，乖乖的就睡觉。但是呢，我又偷偷的接了几个短消息。到了半夜，老爷子憋不住了，把灯打开骂我，你这个怎么那么自私呢？你知道吗？你这样我是睡不着觉的。当时我看到老爷子满脸通红，后来我想想别有啥问题啊，所以我就听老爷子也没说啥。因为我最大的担心什么呢？别有什么心脏病、高血压，那个万一出了问题，我可担不了这个责。所以呢，就乖乖的睡觉。第二天早上醒过来呢，一看老爷子还在打呼噜，我也没敢说。等到老爷子说小楼起床那我就起床了。所以以后几天呢都是这样子的，大家呢就笑我说老楼啊，你真听话。后来我知道，老爷子其实是一直打呼噜，跟夫人分房呢将近已经有30年了，说明他打呼噜是蛮严重的。第二呢，我一看老爷子的年龄，我的天哪，跟我爸爸是一样大的。后来我就在想，就当跟我爸爸一起出去旅游吧。后来在旅游过程中，因为大家知道我是一个很喜欢玩的人，我喜欢多拍景点照片的人，那么我们是旅行社老总踩线嘛，所以晚上大家都会去逛逛街，那我也不去了，因为我怕老爷子不高兴，甚至晚上我最喜欢的 casino 我也不去了，所以乖乖的跟老爷子每天相安无事，我觉得特别的舒服。每次吃饭老爷子会帮我留位置，包括在上大巴一样，老爷子总会帮我占一个比较好的位置。老爷子呢是退伍军人出身，所以脾气有点大，跟其他的旅行社老总们的关系都处得不太好，经常还会吵架，但是对我真的是非常温柔，就像我的爸爸。通过不断的跟老爷子交流中呢，后来发生一些小小的故事，我继续分享给大家。我刚才说了，老爷子是一位军人，传统观念是根深蒂固的，但是没有想到他的女儿毕业以后居然违背了他的意愿，找了一个加拿大的老外，而且很少回国。老爷子接受不了这个事实，所以跟他女儿很少来往。这次终于愿意放下，说既然到加拿大就见见女婿吧，因为女儿不在国内。记得当时我们是到温哥华，下飞机的时间有点长，杨女婿等得不耐烦了，后来他就说到酒店等我们吧。但是老爷子没想到，我们下了机场以后直接去餐厅吃饭了。因为温哥华的中餐很好吃，所以我们吃的时间有点长。等到回到酒店的时候，女婿走了，就留下了2瓶洋酒。我看得出老爷子是有点失落的，因为很要面子，在我们大家面前说了杨女婿来看我们了结果等来等去没有等到杨女婿，然后他愿意放下来接待这个孩子的时候也没有见着。在旅行中我看出来老爷子是有点失落的。在整个加拿大10几天的过程中，就是老爷子跟我就像爸爸照顾我一样的，我也非常享受这一段被人照顾的时光。所以若干年过后呢，想起这个打呼噜的故事，依然是我一段美好的回忆。说到这里，我感受到在旅行过程中不要太在意对方的态度或者什么，只要不是原则性的事情，我们不妨用谦和平和的心去对待这件事情。对姥姥来说，我就帮她当做一个长辈，对长辈来说，我们应该是不是听话一点嘛？所以姥姥在旅行过程中虽然发生很多事情，但是结果都蛮好。
因为我觉得我们在旅行中总会遇到各色各样的人和事，但是我相信人的本质都是善良的，只要我们能够用平常的心去对待，这也许不是一件坏事情。所以到今天我依然怀念这位崔老爷子，我真的很希望崔老爷子能够看到这个视频。我想对崔老爷子说一句话，老爷子你还好吗？